由台美来合作查到的国际诈骗案，这犯罪集团呢是甲机房设伫个柬埔寨、台湾甲美国，透过这个假快递甲领事馆等等的讲法，甲美国人是骗1亿3000多万。咱的调查局甲美国 FBI 落尾是成功甲规个组织拢甲吐起来。 调查官全身武装，夜情破门搜查，厝内真侪嫌犯全部互人压制逮捕。现场完后查到真侪手机门号，搁较有几落台俗称卡伫的设备，伫个台湾做诈骗工具。这一颗可以插多少卡？调查员查到这个伫台湾的机房。 巡线追查发现，规个不法结构前端设伫柬埔寨有维务机房，台湾做中继站，后壁是由美国接手，共组跨境诈骗集团，加做是快递、电信公司这个位数，大量骗美国人，骗超过1亿3000万。柬埔寨发话，台湾冲进美国落地的一个模式，以降低被查缉的风险。那诈骗的话术呢，则包括了假冒大陆公安、假冒快递公司、电信公司跟领事馆的人员。 The FBI appreciates MJIB's forward-leaning posture on international law enforcement collaboration and looks forward to continued cooperation. 专案破案的关键靠台美合作，这群查到跨国诈欺犯，调查官嘛伫咱国内查到真侪的诈欺犯罪。行政长杜英台找到前往调查局，搁再宣示打诈的决心。对我们的满意要来自人民，不是一个成果的发表。 对我们的信心要来自社会，对我们一而再、再而三肯定我们的做法，所以这个工作只有开始，没有结束。军工中央强调打诈未停，不过咱国内诈欺真济，敢若今年前5个月，国内诈骗案都超过15000件，总损失的金额有42亿外。除了为后段打击，源头的方法嘛未使疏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